另外看这一个，这个就其实全世界很多这种文明，它的相似性。我今天只是特别讲这个玛雅跟巴厘岛啊，中间这个你看看要看什么地方呢？这个看两颗眼睛中间有一个圆圆的一个圆形呢，那个是玛雅的一个神奇，他们用这个第三只眼。我们想讲中国有二郎神啊，二郎神这边中间也是一个眼睛啊，这是第三只眼。第三只眼的一种表现方式。那你看这个玛雅啊，那你看底下这个呢是巴厘岛。巴厘岛你看这个佛像的一种雕刻，神像的一种雕刻，中间呢额头正中央也是一样，它有一个第三只眼的一种表现形式，表现形式。然后我们再看这边，这个是巴厘岛。巴厘岛你看这个胖胖圆圆的这个神啊，他两颗眼睛正中间也有一颗像珠子一样的东西，那个也是第三只眼啊。第三只眼你看他这个巴厘岛下来，玛雅另外这一种雕刻的形式，这个也是他们的一个神奇，也是一样哦。两颗眼珠都是你看圆圆的，很大圆圆的，中间都有一个圆球一样的东西，那个其实都第三只眼的一种表现啊。你看这边也这样，到处都看得到，这个是巴厘岛啊，巴厘岛中间两个眼睛正中间看像帽子一样，它不是帽子的一个装饰，它其实是一个第三只眼睛啊，第三只眼睛像二郎神。那这个一样，玛雅这个是它眼睛用四方形的，像两颗窗，四方形的窗一样，中间有两个眼球啊，那个是眼珠子。那四方形的正中间有没有鼻梁的正中间上方就一颗圆形的石头，那个就第三只眼。所以你看两边的神奇呢都有第三只眼，包括如果说你要讲不止东西文化，不只是玛雅跟巴厘岛，你也想到中国的二郎神嘛。二郎神中间一个大家很清楚的就是那个第三只眼，而且还不止二郎神，不止中国，不止玛雅，不止那个巴厘岛。其实我去过一个地方是梵蒂冈，去梵蒂冈，梵蒂冈是现在全世界最小的一个国家嘛，在意大利。那我为什么去看梵蒂冈？梵蒂冈它当然有很多可以看的一些哦，所谓艺术文化的一种呈现方式。但中间呢，中间我特别去看梵蒂冈，其实它有一个很著名的一个铜像，一个这个铜雕。这个铜雕其实它也画了一个松果体，做一个很大松。松果体是什么？松果体就是你看那个松树啊，松树有那个松果。像三角形三角形的这种等于说一个三角形，然后一颗一颗的那种松果啊掉下来，那个叫松果体。那个松果体在梵蒂冈它特别雕了那个用铜雕了很大的一颗松果。那个松果在梵蒂冈在意大利罗马他们以前古代也叫第三只眼。所以在人类世界，刚才讲梵蒂冈它是欧洲，巴厘岛亚洲，中南美洲玛雅，你看三大洲很多的这种文化表现形式啊，他们一直讲说，要不以前就一定有一个像波波五经写的，虽然不一定来自玛雅，人类以前有一个很神秘的一种文明的一种传播啊，它可能来源母源呢是很接近的。那这个母源当然有人会讲说，能做到就是外星人，远古里面没有人做到有这种飞行器可以到处去传播这样的一种文明形式，就是外星人。有人这样讲，那有人讲说不，以前可能在人类，我们人类本身呢，可能以前有一种所谓高度文明，在这一次文明之前就有一次高度文明的存在，那一次高度文明的存在，所以可以让很多的这种文明可以交流，那这种文明呈现的方式就会有异曲同工的一个地方，哦，那这个第三只眼，我们讲他说刚才讲说一种松果体，其实在很多。文明研究上，松果体是人类非常重要的一个东西。现在我们额头这边，啊，虽然没有像二郎神羊蹄这边有一个第三只眼，但其实在人类那个生理学研究啊，我们脑在这个正中央的后面脑里面，啊，其实有一个松果体在，有一个松果体，只是松果体在以前是比较大的，现在因为人类的一种演化，它慢慢缩小，所以这个松果体它以前可以感应很多东西，那现在
我们丧失的这样功能，就像我们现在很多医学研究说，我们的皮肤、耳朵其实以前是可以不只是用听的哦，可以看，可以看的这些东西，有很多这样的研究哦。我们今天当然只是稍微提一下，就是说这个第三只眼，其实在世界各个文明里面，它存在了一种很多的，包括欧洲、亚洲、美洲都有这样一种形式的一种表现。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相同形式、惊人的一种相似？不知道哦，我不知道，我们现在还是没有办法定义一尊的一种讲法，但就至少给各位看，它真的很多相似的一个地方。OK， 那各位看到这个一定会觉得很眼熟，尤其是玛雅这个我如果不告诉各位这个是玛雅的话，你如果到大陆去看明十三陵，明十三陵里面最有名的就明神宗定陵，因为定陵有正式经过官方的一种开挖。那定陵里面，大家如果电视上看我讲的时候，大家也将会经常会讲到，在定陵当时打开的时候，要打开的时候，他本来是没有办法打开的，他们必须找到一个入口。那个入口的墙叫金刚墙，这个金刚墙的形式跟各位现在看的几乎就是一模一样。所以我刚才跟你讲，这张其实是玛雅的，但我如果没有告诉你这是玛雅，你一定以为是明十三陵定陵的明神宗的那个金刚墙，它表现的形式几乎就是完全一样，百分百完全一样。这是中国跟玛雅这种金刚墙的形式。金刚墙形式你可以看，它很清楚的，它是像一个门洞，像一个门洞。那旁边呢，它是一个平行的一个像平行线一样往上延伸，但到中间以后，它就像阶梯。一直往中间靠拢，越来越小，越来越缩小，越来越缩小。那这种金刚墙很特有的一个形式，在玛雅既然也出现了，在中国大陆明十三陵你也看到了，在中国的古墓里面用金刚墙用了很多。那在玛雅你没有办法想象，它也出现这样所谓的金刚墙。OK， 那玛雅以外哪里还有这个地方？这个地方你可以看，这个地方是哪里呢？这个是巴厘岛，红色的这个。巴厘岛，你很多地方你要进去看这个所谓神殿建筑啦、神像的一种雕刻啊，你要去膜拜的时候，你要经过那些门洞。门洞刚才有看到有这种像我们讲的四方形的门洞，但它同样也有些地方门洞，它用的是呢，你看跟刚才玛雅旁边右边呢，你看几乎是一模一样了，它也是用这种所谓金刚墙的一种形式。用这种金刚墙的形式来做这种金刚墙的这种门洞式的一种表达。那你可以看大陆，中国大陆，巴厘岛，中国大陆跟巴厘岛，你可以觉得说它至少是比较近嘛，比较近，它不必像远渡这种所谓太平洋这样飞越过去啊。但你看这种巴厘岛、中国大陆一直到这个所谓这个玛雅，你可以看它这种形式几乎是很惊人的一种可怕相似到可怕的一种程度哦。那你可以慢慢看，你就会觉得真的地球上有所谓的这种双胞胎文明。那这个你看也是一样，刚才跟象洞的那个感觉是一样。这两个雕刻呢，左边这个是巴厘岛的，巴厘岛你看它把这个门洞用四方形的一种表现方式，然后上面放了一个神的一个图腾，神像的一个图腾。那右边这个是玛雅，这个是在乌斯马尔金字塔那一带啊，不是马尔金字塔那一带发现的。你看他们的表现也是这样，上面是神灵的一种正中央神灵的一种神像，那底下在神像正下方，它表现就是一个神像的一个入口，所以它一再一再的跟你讲，它里面有很多的一种双胞胎文明。另外，刚才开始不久我就讲到，它里面有所谓查克拉十字架，它代表生命的一种能量，表现形式是一样的。另外，我给各位看这张图，这张图那个神呢、啊？这个神你要看哪里呢？最主要你看他的手势，这个手啊，你看这个玛雅，他的右手，这个神的右手，他是五指并拢的，然后左手这边很特别，左手这边我放的很大的，给看他其他四指并拢，但食指跟这个大拇指呢，它扣起来，扣成一个像圆圈形的一个东西，像成一个圆圈形的东西。OK， 它其实手势有它手势的一种意义，宗教的手势都有它的意义。尤其你看西藏有很多什么手印啊，我们讲说手印可以加持你啦、啊。
那这种东西在玛雅它也是一样，它这个也是像手印文化一样，它也是神的一种表，神的一种加持的一种表示。然后你再看到这边，这边是巴厘岛，巴厘岛你看这正中这个神正中间那个手也是一样，它握成一个圆圈，圆圈然后手指并拢起来。那为什么说两边都用这种形式的表现，用这种圆圈手握起来圆圈的一种表示，它其实是有一种宗教学上的一种意义，就是说我手把我当手形成这个圆圈的时候，手指并拢了变成这样圆圈，人的气啊，我们讲说生命有生命的一种气息能量，它在这个圆圈这样循环的时候，它不会跑掉，它不会从这边咻咻咻这样也跑掉，它在一直圆圈代表一种手势，一种循环，所以代表生命能量的一种循环跟一种不让它流失，不让它流失。那在宗教学上有这样一种手印的解释，所以在巴厘岛它经常会有这样的一个手印，他们叫瑜伽手印，瑜伽手印。那你看在玛雅这边它也一样，它的手既然也出现这样的一种东西，所以你说东西文明在远古时候到底有没有交流，到底有没有交流，为什么有这么多的惊人相似的一种表现方式。哦，这个给刚才给各位看过，这个是象洞。然后这个来你再看，这个也是一样，在玛雅呢，玛雅我们看中间这一张好了。哦，玛雅这样，你看这一个神，玛雅这个神，你看他的右手，右手他是弯着在放在这个腰部上方这边，腰部上方这边，然后左手这边呢，他拿了一个像火炬一样的东西，相当很清楚。哦，你只要看他的脚步，你还要看他的脚步，他的脚步有一只呢，像跪姿成跪姿的方式。然后这边呢，左脚这边，他是脚板向外，脚板向外，是他们神明的一种表现方式啊，在玛雅。OK， 你看。在这边又有惊人相似的是在巴厘岛，巴厘岛你看这个人这个神呢，他也是一样，左手拿着一个像火炬一样的东西，火炬一样的东西，右手你看他也是放在刚才哦，你看左边绿色的这个玛雅的，那灰色的这个是巴厘岛，你看那个手势也是一样，他放在肚脐上方，基本上形式是一样的，而且惊人相似的是你看他的跪姿。你看他跪姿跟玛雅刚才讲了，在右脚这边呢，你看右脚这边，你看右脚他也是成跪姿的，右脚向这边跪姿，然后在左脚你看他也是脚板向外，等于成跪姿，然后右脚他形成一个姿势，左脚形成一个姿势，右手左手拿的东西形成了一个摆放的一个位置。玛雅也好，来，你各位，你可以看这两张做一个对比，是惊人相似呢，惊人相似。所以你说纯粹只是一种巧合吗？当然，世界上有很多的巧合，但我刚才讲，单是一个玛雅，单是一个巴厘岛，它两者的一种雕刻，你如果说一种巧合，那可能只是一种单一的巧合。我们讲说单一的话，在科学上、逻辑学上，我们讲说单一，它不能成为一种逻辑嘛，它可能是一种凭空出世，一种偶发事件。但如果不是单一的，它是一而再、再而三呈现两者相同的东西，你就很难用巧合这两个字去解释。所以你看，在巴厘岛的形式上，跟这个玛雅的一种表现方式啊，它基本上有太多太多的这种。惊人相似的一个地方。 OK， 那我们今天讲巴厘岛，讲完巴厘岛，讲完这个所谓的这个玛雅，两者文明这么相似的地方，其实在世界上还有很多。 OK， 那各位听完这一段以后，你如果去巴厘岛玩的时候，你可以多看一看，多观察一下他们的一种艺术表现形式啊，其实就像我刚才讲的一样，你到处都看得见，到处都 看得见。好，那我们讲说玛雅跟巴厘岛有这种相似文明以外，其实以后有时间我会陆续跟你讲，这种双胞胎文明在太平洋的两岸，在大西洋的两岸，其实有很多惊人的相似的地方，很多。那因为今天时间关系，我先讲这一个。第二个我给各位看的是在史前其实还有一个所谓双胞胎文明呢，双胞胎文明很惊人相似呢。各位看这个叫史前三大洲。
欧洲、美洲跟亚洲三大洲惊人的一种呈现方式。这个都是多少呢？大概在一万多年前到四万多年前的一种史前文明。有的人讲说这种文明呢，它像很惊人的那种血手印，血手印你看很恐怖的。我这边先给看各位看这法国的，法国的这个法国在山洞里面，山洞里面你看这个血手印，这个血手印你看很清楚，它不是用画上去呢，它是用手啊，手贴在那个山洞，山洞的墙壁上用贴着贴着。然后以前大概两万多年前到三万多年前的那个古人啊，远古人类，他用那个芦苇管，然后里面用一种红色的粉末，这个红色的粉末是叫储矿石哈，储矿石你把它磨细以后，它就是红色的，用这种粉末放在这个储矿石的粉末放在这个芦苇管，然后你手贴在这个墙壁上，芦苇就这样吹这个粉末吹进去的时候，这个手一拿开，它就留下这样红色的那个手印。有人当时刚发现的时候，以为是发生什么命案，既然有这种红色的血印这么多，它其实它是一种储铁矿。你看几万年下来，它保存得非常好。哦，这个手印，各位看到，它手指很细，所以很多人讲说，很多以前古代在这种作画的，在这种山洞里面作画的，是不是都以女性为主？为什么女性的这种手印特别多？但我今天讲的，不管它女性、男性，你特别注意这个血手印的表现形式，它是芦苇管里面放上储铁矿磨成粉末以后喷上去。当然，你手贴在这个墙壁上，这个墙壁上其实它有涂了一层薄薄的一种古代一种树的一种树脂，这种树脂它才会把这种粉末粘在这上面。OK。刚才讲说这几万年前的法国山洞，在法国南部发现这样的血手印，但是呢，你看这边，法国是在欧洲，你看这是阿根廷这个也是一样，他发现了两万五千年前留下的这种人类的这种手印，他表现的方式各位看很清楚哦，他还是一样用手贴在这个墙壁上，山洞的石壁上，或者甚至山洞那个洞顶上，他手贴在那边，然后他用喷画的方式，这种叫喷画。喷画的方式，他也是阿根廷产生的这么多的手印。他主要还是以红色为主，可是他你可以看他中间这个也有的其他颜色，有点像灰绿色的。他其实还有黄色，有点蓝色的。阿根廷这个是彩色的手印，但以红色为主。所以你看他用这种喷画的方式，也是用这种芦苇管里面用这种矿石磨成粉末。它颜色比较多，阿根廷在美洲，刚才讲法国在欧洲，在几万年前，他们在山洞里面留下这种壁画的一种表达形式一样的。OK， 你看到这个欧洲，看到美洲，亚洲呢，其实也有这个地方，印尼这个地方啊，这个张当时拍的时候颜色有一点褪啊，它其实早期发现的它是红色的。你看印尼有很多的这种手印，印尼有很多这种，这个大概也有三万多年前的，在印尼古代，我们知道印尼以前古代有一种人种叫丹尼索瓦人，难道说丹尼索瓦人来这边，他表现的这种血手印的形式，也是用这样用喷画的形式？你看印尼哦，印尼这边你这边哦，这个颜色你就比较清楚。这边也是血手印，血手印在最右边哦，旁边这边你看，在右边右边中间啊，你看这边就有一个血手印的形式，很多这个血手印你就可以看到颜色就比较红一点，所以在印尼里面你可以看到很多这种血手印的形式。那我们就讲了，印尼它是在亚洲，法国是欧洲，阿根廷是美洲，三大洲。同样在远古时代，最近的一万多年前，最远的三万多年前，有的甚至快要到四万年。其实，在西班牙也有，刚才只是用法国做比例。西班牙的那个卡斯蒂略洞穴非常有名了。卡斯蒂略洞穴发现很多的个壁画，是人类的一种珍宝，远古人类会留下很多珍贵的一些壁画。那卡斯蒂略里面，其实它也是有这种血手印，这种血手印，所以到处在。在几万年前，在这个地球上，三大洲
隔着大西洋的，隔着太平洋的，留下这么多的一些血手印，那表现的形式，他不是用那个笔去画，不是说你贴手贴在看着这边，用这种所谓写生的方式去画，他不是，他是用这种所谓用喷画，用芦苇管里面装矿石去喷喷，然后在那个墙壁上留那个树脂，把那个喷的那个细的那个喷砂留在那个墙壁上，然后手一拿开，留下这样的一个手印。为什么？为什么？这个血手印的表现形式，很多的考古学家其实他们都不敢妄下那个断言。断言说这个只是一种巧合，没有人敢讲它是一种巧合。所以以前有一种讲法，说你亚洲、欧洲这边，你可以透过那个土耳其那边，这样慢慢所谓的蒙古大草原啊，经过几千年、几万年啊。走过去，但问题在人类的迁移史里面，迁移史里面不可能这样子啊！而且人种也不一样，像法国这边、西班牙那边，有人讲说，是不是以前的所谓尼安德塔人留下来的，留下来呢？那在印尼这边，是不是所谓的智人或者丹尼索瓦人留下来的？不同的这种人种，它当然有一些交叉的时间，但不存在于尼安德塔人四万年前大概。有的人讲说三万多年前大概就不存在这个地球上啦，那为什么他们也会有这样的一种交流？所以把这种艺术壁画，我们讲壁画的一种形式，表现得非常非常的一种相似。所以我们今天如果听这两个，尤其刚才第一个最多的就是巴厘岛跟那个玛雅，那你就会想说，这表现文明的双胞胎文明，它不只是单一的，包括这个血手印，三大洲的血手印，他一再又跟你讲了一次，在远古我们祖先他有一个历史的断片是我们所不了解的。在远古时代，你要不就用外星文明去解释，说外星人曾经早就来过地球，留下了一些不可思议的东西，要不你只能解说远古时代有一些我们不能理解的一种交通的一种沟通的形式。人类不是像我们这么原始的，就划着独木舟啦，划着三板船啦，在那边要远渡太平洋，基本上不太可能，基本上不太可能。所以，但他们文明可以做这样的交流，你只能解释说，他们以前除了这种独木舟以外，他们也有一种很高深的一种航海技术，而且要懂得航海判读、观天文、观星象，知道方向往哪边，所以他们产生了这样交流，所以就留下了现在我们今天所讲的很精准的一种双胞胎相似的文明。这种相似度几乎我们可以说达到90%以上，那是非常惊人的。所以以后有时间我再给各位再来讲，继续地球上存在的不可思议的双胞胎文明太多太多了。谢谢各位。